但就是不知道能在上面躲多久。如果猎老二一直不走，那就麻烦了，到时候让打工豹直接把饭给他们送到树下，这2头狮子就只有饿死在上面。猎老二现在已经按耐不住了，他们想通过激将法让母狮滚下来，于是他们在下面转着圈的调侃母狮，让母狮下去给他们做个按摩。他们想体验一下草原技师的手法，如果手法好的话，到时候赏2颗蓬蓬的荔枝。但是不管猎老二在树下怎么骂，这2头母狮说什么也不下去。这棵背脖子树说高也不高，但是猎老二就是上不去，就算是跳起来也碰不到母狮。双方都已经在这里僵持了2个多小时，一个上不去，一个不下来。现在母狮虽然看起来很镇定，实际上内心里面慌张的一匹。他们很少在树上作业，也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恐高症。如果脚底一打滑，那就芭比 Q 了。一旦掉下去，这个缸肯定就是交代了。凡是被猎老二掏过的缸，比司马光砸的缸还碎。母狮往哪个方向移动，下面的猎老二也跟着移动，就像在下面等着母狮掉下来一样。母狮现在只能祈祷雄狮赶紧过来救援，要不然这辈子只能挂在上面了。